今个星期我哋仍然受到东北季候风嘅影响，喺周初气温仍然系偏低，而呢股东北季候风随后逐渐缓和同埋减弱，取而代之系一股偏东气流，所以气温就逐步回升。今个星期天文台总部录到嘅最高最低温度系介乎12.2度至到22.6度。由于周初天气寒冷，寒冷天气警告喺20号同埋21号都生效，直至21号上午7:45取消。另外，最高最低嘅相对湿度系介乎41%至94%。喺22号同埋23号，天文台都发出过黄色火灾危险警告。至于今个星期嘅天色方面，喺卫星云图上面可以见到有啲云团影响住华南沿岸地区，所以天色系多云为主。不过云团唔系太厚，所以日间部分时间可以见到阳光。上个星期介绍过早晨电视天气节目，今个星期会介绍黄昏电视天气节目，同埋节目主持人分享佢嘅感受。黄昏电视天气节目一般都会是在星期一到星期五下午大约5点左右就会开始录影的了。我们现在就是为两个电视台是服务的，有无线电视和有线电视的。在天气节目里面，主持人会准备一些天气资料透过电视发放给公众。我们首先都会看回观众在夜晚的时候看我们的节目会有些什么想知道的，一般来讲都会想知道当日的天气情况，还有是来紧几日的天气预测的。至于讲解当日天气情况的时候，我们一般都会用到最新的卫星云图雷达影像讲解当日影响我们的天气系统的。作为一个节目主持人，一般人都认为外表是最重要，而事实上一个电视天气节目主持是需要具备其他条件。很多朋友都跟我说，就是说最重要靓仔靓女，不过我觉得这件事都是其次的。其实最重要的就是我们知道自己是讲什么东西，对我们天气的情况是了解，然后才可以用一个深入浅出的方式介绍给观众听的。在直播的节目里面，主持人都有可能遇到有趣的事情、难忘的经历，而杨博士都有一件有趣的事可以跟大家分享。有一朝回来做早晨天气节目的时候，当时是需要是直播出街的，但是回到来发觉那些仪器基本上都不知道为什么是完全运作不到，但是又到是播映出街的时间了，跟电视台谈完之后，结果那次就是只是拍着我的面部头部，后面是没有背景的，所以就都同时告诉我他们对那次那个印象都相当深，只是见到一个同时只是见到一个抬头样就什么都看不到的。总括而言，作为一个天气节目主持，除了要对天气系统有一定了解之外，临场的应变也都很重要，而天文台的天气节目主持会继续以专业和认真的态度去服务市民。以下落嚟就係週末嘅天氣預測。大家好，今個週末咧，我哋會係好天同埋有陽光嘅。另外咧，預料受到一股海洋氣流嘅影響咧，由下周初開始咧，我哋嘅天氣係會變得潮濕同埋有霧嘅。咁大家要注意啦。咁祝大家有個愉快嘅週末。